超多的榴莲。Hello， 今天吃一些小甜品，还点了幸运咖的新品。这个是小毛巾卷。里面还有马蹄珠，马蹄爆爆珠好脆，咯吱咯吱的。它里面放了一小块蛋糕胚，也是抹茶的。流氓盒子，超多的榴莲。榴莲果肉放得满满当当，吃起来好满足呀！哇！草莓便当盒子。